哟，祝你事业顺利，身家过亿，买房卖房找看房兄弟。接下来带你看 Horizon Hill 的浩然山庄啊。Horizon 又有很多 precinct， 有 The Woodland 啊，有 The Cove 等等啊。这个是在 Gulf East。如果你们哦要找闲置物，要找格局最好，还有要找环境是最好的，只有这个地方，浩然山庄。这间是闲置物啊，32/70。OK， 最后我是看到为什么要来拍这间。它是125万，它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它整个周围哦 ，North East 啦，都是山丘，你没有注意到？它左这边屋子会比这边屋子高的，只有少数的屋子前面是有一个 long driveway， 就是前面有一个一小片地给你 parking 啦，所以是很不错。这间哦，跟别人不一样，是一打开进来就是屋子了吗？通常是门应该是在那边的，可是这个门一打开是 parking， 是旁边的石子地。所以哦，你的车可以加进去，屋主讲啦，他当时是抢到这间屋子，所以现在还要卖咯。整排下去我看了，这种格局的啊，好像只有一间到两间，很少，但是一小片的草地来的，他把它铺抹色铺掉了，所以看起来整个就比较美观啦，不还是有那种杂草伸出来你要除掉，独一无二的格局。 OK， 这边哦，你可以像他们旁边这样扩建出来，因为我记得这间是没有阳台的，可是还有做好这个给你凉亭给你，你这个你可以拿来做成阳台，或者旁边的屋子房间扩建出来。来，老板请进， brother 请进，这是你们的客厅，看到吗？格局都跟人家不一样。这屋主已经开好那个冷气给我们进来了，所以我感觉整个拍片比较轻松一点。OK， 他的客厅是在这边，平常我们看到的楼梯啊是摆到来前面的，看起来有些风水是很不舒服，所以哦他摆到来后面哦，会造成后面会比较小一点，可是你客厅的空间就会比较大一点。 You get what I mean? You feel me? 你知道吗，就是他的楼梯一放到后面就不会影响了你的风水之外，你的客厅还会比较大一点，这个完完全全就是你的客厅。 So no bad right? 采光，闲置物的采光永远不是问题。它这间的格局真的是不一样啊，所以我很好奇为什么很多人都来买 Horizon Hill， 明明周围还有很多屋子，而且价钱相较于低一些，他们宁愿花高一点的价钱来买这里。直到后来我才发现，原来是他们有钱。好啦好啦，说归说，闹归闹，别拿 Horizon Hill 开玩笑。那这里最吸引人的地方只有两个字罢了，字叫做舒服。地方主打的是一个生活方式，注意规划不只是屋子的格局，还有周围的环境和设施，所以有很多居民买这里就为了四个字，叫做安享晚年，也保障了你和你孩子的安全。的话你不用害怕，你客厅一看过去就是厨房，这里还有一段距离啦。先带你看看这间闲置物的长辈房啊，它的洗脸盆是坐在外面的哦。住在这个长辈房你会早起，还有你的屁股会黑掉，你懂为什么吗？因为阳光充足啊，太阳晒屁股了。你还要再大一点的空间，敢敢敲出去 brother， 这里允许你扩建。你们一定会问我为什么这个房间没有厕所的，房间的门一去左边就有厕所了，之前的屋主应该是有老人家住的，所以他已经做了扶手，方便你在你厕所里面拉筋，讲错讲错，是拉屎。OK， 如果你没有女佣的话，你可以给这个楼梯住啦，你步步高升。如果有女佣住这边真的很方便服侍你的长辈啊，住这边方便煮饭洗衣还有照顾长辈。OK， 膝盖好的年轻人麻烦你们住上面，这个楼梯我真的不懂要怎样介绍，就是楼梯哦。OK， 它的楼上是有三个房间，两间浴室。记得我之前讲厕所给到观众吗？应该是说厕所会比较粗俗一点，浴室比较好听。所以下次如果要骂人的话，就会说你很厕所嘞。
是我很喜欢这间主人房的格局，该有的高度跟宽度都有了，因为它的窗口是 L 字形的，它就好像女人这样，你懂吗？装一下整体的感觉就很漂亮了。不过你要有一个阳台啊，很多屋主都会把阳台扩建去外面啊，因为外面有一个凉亭的空间。不管家私放到普普通通，可是它的格局看起来很舒服哦。其实我很期待这个地方，因为未来这里会建一个 shopping mall 啊，到时候很多人会因为贪方便来买这里啦。其实你可以放一个木板隔出来，之后就变你室内衣橱空间了，空间很大，敢敢用，敢敢用。它的 build out 2500方尺。最尾的房间也称为第二间主人房，我觉得很大。看啊，这个 queen size 放了过后，这个空间你们要拿来做什么？放衣橱啦。哦，旁边哦，我看了很多人买这里的屋子啦。这边是去往厕所吗？这边的话你可以扩建去外面，导致这个房间哦，住这里的孩子哦，肯定被宠坏了，因为他房间是特别大。你看还有一个空间，你们可以扩建去外面。